看，俺刚要了口的水，水都挂在这儿，你放心，不让你们贴钱。其实我上次已经走了嘛，然后呢，我们是因为看到了有一个人说，大哥推一下蒲城的苏黎吧，今年天灾果农真的快愁死了，而且我就立刻去了解了一下，我说好，我们订机票马上来。因为他雨水多嘛，然后他就黑点。有这种黑熊病，然后他就哺乳漏口了，人家科长不收了。哦，明白了，就是如果说是因为确实种梨和种苹果一个道理，只要这梨上刮伤了，或者是出现了一些问题，这个是因为雨水多，所以出现了这个黑点的，是吧？对对对。为啥雨水多就会出现这个黑点呢？病菌，病菌的是吧？对。所以在这梨就会表皮出现了问题，但里面的实质呢？里面不影响，里面一点不影响。不影响。那给他来甩一下，挨着。蒲城的苏梨啊，虽然俺刚才我表皮确实今年因为雨水太多了，俺这表皮有点细菌了，但是俺把我表皮那点我脏的东西把它只要削掉，它里面的水果的汁是非常非常甜的。蒲城的苏梨，它酥，它里面的水分大，它的甜，这个是我们蒲城特别特别有名的梨。不过说啊，咱没有遇见甜仔，在这梨会卖的好不好？还是不好，卖不通，卖不动，卖不动。是为啥呢？实在是这么好吃的梨，为啥不？就是蒲城的苏梨其实没有宣传趋势，它不像薄角白水苹果的那种，人家已经小有名气了。蒲城苏梨就是说没人宣传，市场上是大家就不知道有蒲城苏梨这个品种。明白了，那这个事情我就去做，我这回把咱这梨都一收，然后到咱苹果白水里这边。咱邻居，咱农村人帮农村人，农民帮农民，互相帮助。既然咱要做宣传，让更多的人知道咱这蒲城的苏梨，咱一定把握好一件事情，品质。如果出现了问题，咱给人家换也行，但是前提是咱一定发这个货就不出现这个问题。你们帮我个忙，你们帮我把品控把握住。对，我到咱我直播间，我到我地方跟咱好好宣传哈，咱这蒲城的苏梨。咱这梨今年都摘完了吧？完了。对，我这样子，我全部收你们的，我全部收你们多少量，俺们收。然后在这儿的人帮我去统计，能收着出来多少，能出来收到多少斤。嗯。然后我在我直播间，我自己去购买，卖完了后我送给大家。你放心，不让你们贴钱，你们的本钱给我就行，你们大概能赚一点点就行。咱你不要想着发财啊、哦！但是答应我一件事情，以后人在你在这儿卖的更多了，咱不要一下变成个天价或者是咋？咱陕西人。踏踏实实的，里面的梨，你看水分，看往下滴，看，俺刚要了口的水，水都挂在这儿。咱这苏梨，你给大家介绍一下，你们觉得还有啥我说能说到的卖点？我这不是有句话叫“苦留一手”，就你吃了，你要不停的擦这个水。对，吃一口留一手，就是吃一口留一手，你吃一口梨，这里面的水分哗就往手底下流，对对，然后这还要擦，把它擦干净，就是里面的水分极其的大。谢谢你们啊，我拿个梨走了，免费送我一个。你来一小杯，不要不要不要，在这边我也知道，这回靠你们了，帮俺一个忙，好不好？其实你知道不？就像你杯水的苹果一样，嘴把品控把握好，咱以后来日方长，好不好？谢谢你们啊，谢谢你了，我走了啊，太感谢，拜拜。这一次来蒲城收梨，我心里想说的话很多。今年蒲城苏梨在收获前遭遇大量降水，导致部分的梨的外表受到影响，从而导致当地商客不收。我们也没有理由强迫消费者以同样的价格去购买受损伤的梨，所以我都收下来，再尽量挑出成色较好的，在 0.01 元的价格给到大家。整个蒲城没有收梨卖梨懂发货的电商，幸好有白水的苹果公司出人出力，来帮助蒲城老乡打包发货。这是属于我们陕西老乡之间的守望相助，希望我的互联网好友在收到梨之后不要嫌弃，因为果子其实没有美丑之分，我们也一定为大家精心挑选，尽可能保证大家收到的果子都是没有黑斑的。农业是靠天吃饭的行业，但是在这片天之下，有互相帮助的我们